doymayın. Siz razı olsanız bu doymayın. Buldu razı oldum aldınız. İkisinden Hasta mısın sen götürsün annemin atacağım. Al şimdi sağında büyürsün. 我叫巴特利，今年20岁，在大连医科大学上学。这位是我的母亲，现在正在刺绣。我母亲从小就跟我外婆学这个手艺，她也特别喜欢这种民族手艺。花亚刚，我经常给我妈做一些抖音视频，在里面也会配上我们自己的哈萨克族的民间音乐。里面也会附上我们自己的联系方式，然后这样我们的订单也变得越来越多。我觉得这样做还是特别好。再去看一下我爸爸，这位就是我的爸爸。虽然牛圈里牛不多，但是我爸爸总是用心照料这些牛。来，可以看到他从大的时候，谁来说对吗？是的，说的不能全美女。 喂，大四，最近在忙吗？我们家有4个孩子，我的哥哥在外上班，平时能回来的时间比较少。那你也好好工作，照顾好自己啊。我的2个妹妹是双胞胎，家里人都特别疼爱他们俩。这就是我的一家，也许很普通，但是我们是有自己幸福生活的一家人。